明天全部都要黑完，但现在已经开始慢慢黑了。今晚上我们俩都惹到老头了。哦，马上中，哇塞，直接就中了黑。我操，我明天还要拆架子，你要我这样子怎么拆呀？明天马上肿起来了，全部都搞到骨头。哎呦，还这么长一条！麻了，麻了，麻了！哦呦，等一下，我俩扫你进来。这么怕死啊？那个，拿个东西来给我先，给他们绑脚的那个。我这绑着那么痛啊！有啥绑脚的？找一下。哇，你这个也太细了。那拿啥？那还能拿啥？没用，不爱扯的。你帮我扯着哈，能不能用力一点？我觉得你还是不要这样。冲！哎呦，我天呐！头皮发痛，我手上又有伤，不要搞了，不要搞了。可以下得了手，可以了，别动啊！问题是我不知道是哪里痛起来。什么重？明天早上6点要起来拆架子，你晚一天来就不行吗？你晚一天来不就让我拆完架子你再痛不行吗？非要来的这么早？这一片，大片。没有一块地方是好的，我就发现。哎呀，我回去那么快，明天钩机要来搞这个地，因为钩机太忙了。那我们村里面就只有一个钩机，然后那个师傅就做的特别好，做的特别细，干活的时候特别细，他的活特别多。然后他这如果明天我这里不搞的话，他要去到那个。他要去到里面村里面别的村里面去一干就是，半个多月，然后半个多月我就房子就入伙了，就不用打地坪了。本来想下去睡的，想一想，不太放心，我要叫阿勇上来，帮我把那个板跟那个拉下来。甲醛也不管了，你管那个甲醛个鬼！明天我放那个钩机来，我放那个钩机过来。然后麻烦，我还是在这里吧，不然我怕他又溜了，溜了我又麻烦了。所以呢，今天晚上还是睡这里的。哎，搞得有没有跑了一趟？我老是瞎折腾自己干什么？是吧？对。还不是你诅咒我啊，老头，什么东西？好了，你回去睡觉吧。这下正式睡觉了，哪都不去了。拜拜。Hello U2B 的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农人 DJ 峰峰，谢谢你们喜爱我的视频，请持续关注我的频道，我会给大家分享更多有关于农村原生态有趣的生活视频。感谢大家的订阅，请在我的视频下方给我留言，祝大家生活愉快。